很高兴在这边可以跟大家一起来分享我们美食家的一些不错的一些食材跟产品。那今天主要来讲在于炸物的部分。那我们第一个日式的炸物是让大家第一个印象是什么？绝对是天妇罗。好，那有人会问说，那天妇罗粉买回去只做什么？天妇罗一样吗？事实上不是，它的变化性很多。所以我今天依照这个天妇罗粉它本身的特质，来做开发3种不一样的产品。第一个最基本的天妇罗炸法，对不对？再来另外一个，日本现在还蛮夯的一个叫做 kakiyaki 冻，就是一个蔬菜或者是一个综合的炸洋物。那目前在台北来讲，日本人在台湾进军很多这样的冻饭店。那我今天也会传授这个一点点的小技巧给大家。那另外一个今天没有做示范，就是将我们的天妇罗炸粉来做一个不一样的变化，比如说调入我们的墨鱼汁，调入明太子酱，这些大家是耳熟能详的一些酱汁底，那它就可以炸出不一样的风味的东西，而且可以区别于不是只限于日式料理，包含炸鱼条啊，炸这些东西里面加了一些东西，就可以让它变化成不一样的口味。好，那我们首先来先介绍一下我们天妇罗的粉天妇罗粉来讲，我相信各位在座的很多的专业的厨师们都知道，天妇罗粉几个东西基本要素：面粉、水跟蛋，这东西是3个基础的。那怎么样让它变成酥脆呢？有很多的不一样的秘诀。有些人加盐，有些人加小苏打，有些人加玉米粉，有些人加冰块。其实都对，因为只要能让它变酥脆，什么样的做法都对。可是现在来讲，我们不需要不一样的 recipe。我们只要一样东西，只要买天妇罗粉就好，再让它用一些小技巧，让它变得更酥脆，更加的能活用。那这个酥炸粉来讲，事实上很久以前在日本它就已经有在流行一段时间，在于所谓的一般的通路商，就是比较大的量贩店这一种稳定性的来控制人事成本。记住是人事成本，为什么？像一个师傅要4、5万块，像一个囡仔刚来讲说2万8到3万块就会使。怎么样让学徒之间来讲做的跟师傅一样？不能说一样好，因为如果说一样好，说真的，师傅就没工作了。就一定要让他学徒的部分呢，跟师傅的标准不要落差太大。那今天来讲，最基本的炸是一个功夫，那调粉呢也是一个功夫。那我们用美食家的粉里面，它已经帮我们调配好基本的一些该有让它酥脆的一个元素。那我现场来示范2种比例的一个酥炸粉。我今天如果要做一个炸天妇罗的炸虾来讲，我酥炸粉我会调2种比例，一个叫做比较浓稠性质，一个比较淡的。这2个作用性待会可以看到。那我今天又特别的让它更酥脆的时候，我会加到啤酒。啤酒不一定要现开的也不一定要现开的啤酒，等于说你只要是保留下来的啤酒就好，或者一般的苏打汽水也可以。有些人是加说小苏打来讲，因为产生气泡，让它变得更细的时候，它的脆度会更脆。可是我有试过，小苏打炸起来有一些碱的味道，碱性的味道。用啤酒来讲，差别在哪里？啤酒用什么做的？不是用酒做的，它是用麦，用麦去做的。当用麦做的时候，它可以跟我们的麦粉，它同一系列的味道。一般我们如果要调天妇罗炸粉的时候，要什么？加蛋黄。蛋黄来讲要干嘛？要让它硬，让它变脆。那让它有泡泡的产生来讲，需要用冰块水，在水里面，在油里面才会产生油爆，才会很漂亮，一丝一丝的，有没有？那用啤酒来讲，说真的，搞定这一切，搞定这一切。那加了多少量来讲，其实我在一般我们的那个手上拿的那个食谱书上都有一个基本比例，可是它是不是最正确版？不一定，依照个人的需求去做它的一个浓深度来做调整。我如果说以一般来讲加一体的话，液态来讲，我的啤酒里面来讲只占它的1/3而已，因为只要它的香味跟它所产生出来的小苏打的那个泡泡的感觉而已，其他的部分都是用水去替代，所以它并不会占用你太多的成本，反而会让它多一种风味。那我2种粉的比例来做调制的时候呢，
有些时候学徒会问说，哎，师傅，什么叫浓的比例跟稀的比例？好，我们可以来看一下哈，我们手拉起来这样子，它完全没有办法以水流的状态，它是一坨一坨的，这是浓的比例。好，这比较熟。让它再更稀一点，是要让它像一条直线一样。好，这个叫稀的比例。好，为什么？因为我们待会要利用这样的稀的比例来讲，去产生出很多很多的气泡。那浓的比例呢？浓的比例一般来讲，我们在炸什么？水分比较多的东西。好，水分比较多的东西，比如说蔬菜，好，蔬菜或者是说冷冻食品，好，冷冻食品，好，这就是浓稠的比例。它起来以后，它是一坨一坨下的，好，一坨一坨下的。那这两个调制的方法哪里不一样呢？哈，应该说它的使用方法来讲，这两个如果说放在一般的常温之下，好，液态的比较不会变质，好，比较稀的比较不会变质，比较浓稠比较会变质，因为它里面来讲，它产生很多的空气的时候，它就会变质。那我现在上桌的这个餐点来讲，天妇罗里面就是用2种粉去炸的，好。那我们这边来讲，特别使用的，今天选择示范的一个食材来讲，全部都是我们美食家系列里面的拉长虾、哦五菇，还有竹轮、冷冻的秋葵，跟莲藕。那曾经有业务问过我说，怎么样让它炸起来比较不容易什么？面皮会脱液，好，会脱掉。这个东西来讲说，它有很多的因素在，最大的因素在哪里？请问一下，你们在酥炸的时候，食材有没有退冰？如果没有退冰之下来讲，你炸的之前它是冷冻的，炸过以后它的水分开始排出来，它把外衣豆糖一料，它就会开始脱衣。好，所以先去跟粉完全没有关系哦。好，这个是在于你说使用的过程当中有没有这样的问题，包含拉长虾也是一样。好。可能学徒上来讲，因为时间的关系，哈，所以就开始冷冻拿出来，哈，开始拉，还有个蛋团轮，然后炸起来以后，那一只一只就像脱光光的虾子一样，好，这个事实上是在我们在教育过程当中会有产生的问题。那怎么样让他去做正确的示范？是一定要告诉他哦，你必须要退冰、擦干，然后沾油以后再来炸。那我们事实上使用美食家的这一款炸粉的时候，我有试过。只要调一个浓的面衣跟轻的面衣，你不需要再沾干粉，不需要再沾干粉。好，那我现在先示范炸虾的部分哈，我先用比较稀的面衣哈，先去试看看油温，它炸起来以后它是不是以前老师傅在讲说炸的时候哦，通常来讲是听它的声音，好。它声音慢慢的变成集中比较细的时候，表示它里面的水分开始已经完全没有了，它才会酥脆。好，那我这边来讲，我就是先炸虾子。我先将轻的面衣先把它捞起来，哈，这油温有点高，哈，可是没关系，你在炸的时候起来，好，我要将它的那个泡泡把它粘起来，好，将我们的炸虾。直接贴淋上去，好，它就会产生一面是焦灼的泡泡，一面就是很干净的炸虾。好，你们桌上的那个炸物可以趁热吃，而且看一下说它里面的酥脆度在于哪里。那其他的食材呢？依照你需要的特性，有些人的店家强调的是它的面皮很脆，或者是有些店家来讲，他只是单纯的希望将东西炸熟，裹一层薄薄的粉就好，你就可以选择浓度高的面糊，或者是浓度低的面糊。好。
我为什么用示范这样的方法？因为其实用这样的方法在炸的时候，最能将食材凸显出它的一个特色点。那如果说，而且像这样的教法来讲，说真的，失败的几率其实降到很低很低。好，那有些店家来讲，希望的是那种薄皮的那种面衣，那我们就会用这种比较稀的去做一次的沾果。好，可是这个沾果上面来讲的话，我今天示范的是用那个好菇道这边的五菇。那五菇本身来讲，它水分非常非常的高，非常非常的高。那我们要怎么让它炸得漂亮呢？我们用薄的面衣来讲，用比较高的油温去做一个酥炸。当你使用两种面糊在油炸的时候，尤其我在我们使用天妇罗炸粉的时候，其实有几点，我刚刚是不是加了啤酒，让它更脆？我有试过，如果说一般我们不用啤酒来讲，它的脆度也是一样这样那么脆，只是它冷却以后，它维持的脆度并没有像那么的硬啊。我们讲到硬跟脆啊，如果使用原基粉的话，可以用的是比较依原物料浓的部分来讲，你可以使用不加啤酒，那你炸的底下有什么？鱼，鱼或者是裹一些所谓的海鲜料，食材水分比较多，你怕它脱水的。那薄面衣的部分来讲的话，你就是适合做最后的这个撒的这个动作。那这个动作来讲，其实不要看这个一般撒出来的这个，我们讲的在日文里面称为卡斯。好，这个卡斯来讲，它有一个作用，通常在冻饭店来讲，它就是负责在铺那个脆度的东西。好，它并不是一个可弃用的一个商品。好，我们刚刚示范的是炸天妇罗的部分哈。